敬礼，三生祖师，敬礼了明和尚，敬礼萨迦正空上师，敬礼十六世大宝法王卡玛巴，敬礼图登大吉上师，敬礼坛城三宝，敬礼同修本尊莲花童子。啊，师母，各位上师、教授师、法师、讲师、助教、堂主，各位同门，还有网络上的同门，啊，今天我们集会的贵宾是中国中中委会会计师特丽莎师姐。中国中中委会法律顾问周慧芳律师。中天电视台给你点赞新登节目制作人徐雅琪师姐。李秀莲前副总统助理，国际职业妇女协会公关长薛慧玲师姐。天音雅乐合唱团歌明德师兄林义赞师姐，蔡歌文师姐，台湾阳光舞凤团林一仙师姐，台湾雷藏寺公关主任王之祖师兄，大圆满九次第喜金刚讲义密宗道次第广论制作人莲月上师，啊，大家晚安，大家好。你好，大家好。今天我们修的是莲花童子本尊法，那么这一尊莲花童子的来源，也就是这个我在26岁的时候，在台中一方峰某瑶池经开天眼，那么就进入一个等于是一个太极圈啊，一个光圈，太极的一个光圈里面，那么看到自己的前世啊，他就是制作那一尊这个只有光，只有白光，非常的闪耀，也就指着那一尊，他说这一尊就是莲花童子，那么你的前身啊，因为我在飞行当中非常的清楚听到莲花童子四个字，那以后呢，就是也就是在当天晚上，也就是说在玉皇宫瑶池金母开了天眼的时候，
那天晚上我就看到这个景象，而且非常的清楚，啊，非常的清晰，非常清楚。我就把这个莲花童子就记下来。那么我就到处去参访所有的修行人，那时候的法师啊、大法师啊、大居士啊，啊，修行的人，到处去参访。一般来讲都不认识，啊，没有人认识。那没有人认识呢，后来就慢慢我自己去找这个莲花童子的根源啊，自己去找这个莲花童子的根源。后来渐渐的发现，既然有莲花童子这他的这个名字啊出现在经典里面，在经典里面也有。那么在敦煌石窟也有，而且是直接印出来，直接印了一本书，里面直接称呼为莲花童子，啊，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印的，啊，中华人民共和国印的。直接称呼莲花童子，啊，你们有看过那本书的举手？没有人看过，啊，就是敦煌石窟印出来，里面有印的莲花，直接称呼莲花童子，啊，直接看过那本书的。另外呢？好像是甘肃兰州大学，它有这个莲花童子研究，哦，莲花童子研究莲花童子，到最后他找出来，一个是宝义童子，一个是宝上童子，宝义童子跟宝上童子。那后来我就发觉，原来阿达尔玛佛在传这个金刚持，在传这个大手印法的时候，直接由金刚持传给宝义童子，宝义童子。那么大手印法的也可以讲是。这个由金刚持直接传给宝义童子的，也就是大手印法，密教的大手印法，就是宝义童子，就是第一代的祖师爷，可以讲第一代、第二代。第一代的当然是阿达尔玛佛，第二代就是莲花童子。他在种种的经典当中呢，都提到了宝义童子跟宝上童子。其实童子两个字也就是菩萨的意思，童子两个字也等于是菩萨的意思。另外还有莲花生大士，他是莲花化身，当然是莲花童子。另外还有很多莲花童子的这个化身，我们到了敦煌石窟啊，去看三一寺窟啊，三一寺窟啊，里面就有莲花童子。那么你去看的时候，你不一定要讲说去看三一寺窟，因为三一寺窟。现在目前是封起来的，啊，你看不到的，只有特别关系的人才能够看得到。啊，三一师他们会讲，每一个窟都有莲花童子，
那我们还发觉，我们还发觉到，这个在敦煌石窟里面有瑶池金。那么有三尊在一起的，一个就是瑶池金母，一个是东华帝君，一个是相光童子，这三尊是一起的啊，同等地位，也就是瑶池金母、东华帝君跟这个相光童子三尊在一起啊。相光童子也就是莲花童，这关系越来越密切。瑶池金母在敦煌石窟里面称为西王，因为西方属金，所以又称金。啊，东方呢属木，所以称为木宫，就是东华帝君。在《黄庭经》的制作人黄庭经的道家，《黄庭经》的这个说法的人就叫玉成金，玉贾宝玉的玉，成清晨的成，君君子的君，玉成金。这个玉成金就是东华帝君，所以讲起来这个啊，在可以讲都是因缘非常的深厚。那么师尊修行那么多年，知道自己的过去，知道自己的过去有什么样子的前身啊，前身啊。所以我写了一个在婆罗浮屠之上，就前身也历历，也就是说对于你自己的前身也等于历历在目，历历在目，自己的前身都历历在目。所以莲花童子到现在就变成了这个几乎等于是佛性啊，等于是佛性，就是每个人的心中，每一个人的身中都有佛性啊，这是释迦牟尼佛讲的，也等于是说每一个人的佛性都是莲花童子。你看所有的佛菩萨哪一个不是坐在莲花上面，很多尊的佛菩萨都是坐在，所有的佛都是坐在莲花上面，就是坐在莲花上面。那莲花等于是一个佛的一个象征啊，一个佛的一个象征。你能够成莲坐在莲花上面，就是一个果位，就是一个果位。每一个佛，每一个菩萨，几乎都是坐在莲花上面。那么金刚护法就不一定了。这个佛菩萨啊，金刚护法空行诸天，他就不一定在莲花上面，只要是佛跟菩萨都是坐在莲花上面，都是坐在莲花上面。啊，想想这个当初的时候一直到现在已经45年啊，26岁到现在45年，那么一直秉持着那时候这个三尊相将跟我的指示，他是讲说你要一心学佛啊，一心学佛，一心学法，一心向善，就是发菩提心。学佛、学法、发菩提心，那你只要是你明心见性了以后，
你自然你的菩提心你就会出现。那么菩提心一出现的话，这世界上就没有什么叫做你的厌敌，没有，就没有。你只要发菩提心，就没有那个恨，恨就不存在。你只要发了菩提心，敌人也不存在。只要发了菩提心，你的这个仇也不存在，这个仇恨都不存在，都不存在。所以莲花童子所发的愿望，就是不舍一个众生，不舍一个众生。你将来要救度众生啊，是不舍一个众生，连一个众生都不舍。现在呢，师尊是不舍一个众生。不过有一点，众生要舍我，那也是很自然的事情啊。众生舍师尊，那也是自然的事情，或者是弟子舍师尊，那个也是很自然的事情。因为大家你明白了佛所说的话，诸行无常，这世界上没有一个常态，没有一个常态，它是变化来变化去，永远不会没有变化。就从很小的东西开始，到很大的东西，很小的个人的身体的种种变化，你就可以看出无常。你从你的身体开始，就可以看出无常，然后大到国家，最大的，现在世界上最大的，在地球上最大的就是国家。那么国家也是无常，国家也是在变化之中，都是一切都是在变化之中，没有一个常态的。连法力也是，法力也是变来变去的啊，法力也是在变。法力有时候啊，这个立一个新法，这个新的法力就出来了，要把旧的某一个法力给它消除掉，那就消除掉。那美国经常这个样子的，以前这个大麻是毒品，现在全美国现在大麻是合法的。你说对不对？那根本就是一个变化嘛。他法律上先不把这个大麻是合法，在美国，全美国大麻是合法，那你就是合法的。他法律在变了，以前这个大家知道的这个同性恋啊是不合法，同性恋，所以同性恋经常在那个，你看现在呢，在华盛顿州同性恋也是合法。那师尊可以在这里给两个男生证明他们是夫妇，他们是夫妻，他们已经结婚，可以在这里也可以唱结婚进行曲啊，他们是合法的。华盛顿州这个同性恋是合法的，原来是合法的。以前哪里是合法？以前不是，现在也变成合法。全美国合法。啊，同性恋现在是全美国合法，啊，是你们讲的。哦，全美国都是合法的，已经通过了。以前有些地方是不合法的，按照基督教跟天主教来讲。他们当然不赞成，基督教、天主教当然不赞成说这同性恋是合法的，因为他们上帝讲说，就上帝创造一个男的叫亚当，
一个女的叫夏娃，啊，因为两个人啊，就给他们结婚。那个上帝是承认亚当跟夏娃的，没有说亚当是男的，夏娃也是男的，亚当是女的，夏娃也是女的。所以按照圣经所说的，在宗教上应该是上帝大概不会承认，不会承认这个同性恋是合法的。但是我觉得啊，这个很奇怪的一件事情，师尊的思想跟一般人的思想不太一样，稍微自由一点。因为你知道啊，很多女的运动家其实她阳性的成分比较多，阴性的成分比较少。所以你看那运动女的运动家得到金牌银牌铜牌，大部分都是粗粗壮壮的，哦，像个男生的样子，哪里像个女生，根本就是男生。所以表示他这个雄性的这个荷尔蒙在这个女性的身上显现。也有男生啊，长得就是娘娘腔，他雌性的荷尔蒙在他身上显现。我就看到这一个男的啊，他来问事，然后问完了以后啊，他有一支笔留下来说，哎，这个笔呀，是你的，是你的，你应该拿去。他说这样，这支笔送给师尊。这支笔送给师尊。天哪，我一看，哦呦，高高大大的壮壮的男人讲话，我一听，全身唰，我起那个鸡皮疙瘩，天哪！哎，然后他又走一走，喂。天哪！然后走下楼梯的时候，这女的，天哪！他们这是女性的荷尔蒙在她身上，所以师尊认为，哎呀，这同性恋，这也是天生成的。没有办法否定的。你看那个女性的运动家，每一个就粗壮的，就像那个脸看起来，把她头发理掉，不要看她的头发，根本就是男的，哪里有一点女人味啊？根本没有女人味，都是男的。所以我觉得这世界上真的是在一直在变化变化变化之中。所以因为你知道了诸行无常，所以你了解什么就是不定法。佛说的很多的法都属于不定法，都不是可以决定的一种法则，都是在无常之中。这是无常的道理。那今天这个介绍莲花童子，怎么会介绍同性恋？但是师尊不是同性恋，师尊这个雄性的荷尔蒙，那个阴性的荷尔蒙没有。也不是没有，也有一点点，也有一点一点。当然我们一般来讲在修密教的人也知道
就是雌雄同体的，也有这样子的动物是雌雄同体，雌跟雄同体的一种动物。那么人就有分男生女生，就有分这样，那就你本身的荷尔蒙是雄性的荷尔蒙，这个是女性的啊荷尔蒙，雌性的荷尔蒙，两种荷尔蒙不一样。我们人在身上有雄性荷尔蒙，也有一点点雌性荷尔蒙。你的也一样，你的有这个雌性荷尔蒙，但是它也有雄性荷尔蒙，所以你起到这个雄性荷尔蒙比这个雌性荷尔蒙还多的女生，那你要注意了，真的，因为她是你孩子妈的，是母老虎。很凶的，很凶的。这笑话里面有讲，只要有些女生生气起来的时候，就是第三次世界大战开始。女生生气起来的时候，是第三次世界大战的开始。然后我们今天再谈一下密教大圆满。哦，刚刚那个三天女啊，三天女问世法是在下个礼拜的这个时候嘛，啊，下个礼拜六那个时候再讲这个三天女问世法。下面今天是请法啊，请法的这个词是谁写的？他的文词是哪一个人写的？请法你念的那个，一两个一起写的，请问是哪位？下午再告诉我。私下讲。哦，那这个也是秘密吗？对啊。啊？哦，哦，不想出风头，这有什么风头？谁写的就谁写的嘛。是有一个台湾同门，还有加上够力一起写。哦，台湾同门，有一个台湾同门，加上古利亚，啊，一起写，写得很好，写得很好。所以听了很感动，啊，谢谢，谢谢念的人。声音不错了。我们今天再谈一点密教大圆满。因此《金刚经》有一句话如此说，如来未发大圣则说，未发最上圣，上圣则说，这种任应大法因缘不熟的人根本是无法明白，也是不可说的。弘观圣勉金刚上师在一夜之中同样入许多弟子的梦中，而这些弟子分居世界各地，有的在巴西，有的在东南亚，有的在欧洲，有的在加拿大，这是一生分为多生的任运，这叫做大圆满的任意法门啊。金刚经里面有一句话是这样子讲的，如来未发大圣者说，未发
最上圣者说。那么我们知道佛教有所谓小圣、开始的时候啊，是原始佛教，原始佛教，再来是小圣，再来是大圣，最后是金刚圣啊，金刚圣。其实小圣跟大圣的分别，在于这个行者他的是这个开火车的行者，他可以度很多很多的众生，这个叫大圣。那么一个人在划船啊，划独木舟的，这个就是叫做小圣。小圣，小圣是一个人去修行，得到了明心见性，成就了，那个叫做小圣。那么大圣呢？最上圣，最上圣就是金刚圣。那么大圣呢？金刚圣也属于在大圣里面。大圣就是是要广度众生，是发菩提心的。所以有些人是独善其身，一个人在深山里面隐居，一生都不下山，自己修行自己了，叫自了汉，这个叫小圣。大圣就是说他在弘扬佛法，广度很多的众生，就叫大圣。金刚圣也是在这个大圣里面，列在大圣里面。原始佛教的时候啊，佛看所有的弟子的根器，大部分那时候佛所讲的都是属于阿罗汉果，就是小圣的果啊，他们证得小圣的果。其实小圣也不要小看小圣，因为小圣呢是一切的基础，是大圣的基础啊，你不可以诽谤小圣，因为小圣也是佛陀所说，不能够诽谤，因为他也是佛法。但是呢，所有的行者必须要守小圣，外在的行为是小圣，那么内在的内心里面是在广度群生，内外是合一的。所以好像你虽然是修大圣，是在广度众生，但是你也要自己修自己啊。所以你自己修自己是一个基础，然后你再出来弘法，发菩提心，这就变成大圣，便不冲突也不矛盾。可以讲小圣是你的基本上的啊，基本上你必须要做到，再来才是广度众生，就变成发菩提心，就变成了大圣。那我讲一个笑话啊，有一个禅师正在打坐，突然一把大刀啊架在脖子上，小偷讲把钱拿出来，就是强盗啊，哪里是小偷，把钱拿出来。禅师讲钱财乃身外之物，生不带来死不带去，失足你拿去吧。这位强盗讲这可是你毕生化缘所得哦。禅师讲佛讲因果轮回，你我前世有因才得今天之果。这强盗讲哎呀，禅师你讲得太好了，我罪孽深重，
禅师能佛度我，禅师讲能，所以强盗讲如何度呢？禅师讲妄下屠刀，立地成佛。强盗就把这个刀子放下了，所以禅师呢上前一步，捡起了屠刀，直指这个强盗。小兔崽子，把钱还我！我想这个意思是这样子的。这个毕竟，这个禅师还是凡夫俗子，所以我们要认明，哎呀，要认清楚，认清楚，哪一位才是明白的师父，明白的师父，这一点你们要认清楚。不要被骗，不要人很容易被骗，不要被骗。哪一位才是名师？啊，你要看清楚，你才去皈依。我常常讲，弟子可以离开师父，但是不要诽谤师父，这是你的修养，啊，弟子的修养。你可以离开师父，你认为这个师父的磁场跟你不合，看到师父就产生厌恶的心出来，那你可以离开，但是不要诽谤。因为诽谤呢是什么意思？诽谤就等于你皈依了又诽谤，因为师父至少有教你一些东西嘛，就是你的师父了，那你离开不要诽谤，这是修养。离开又诽谤就不好，就等于中了恶因了，你跟你的师父就结了恶缘了，结了不好的缘了。那离开不诽谤就等于无忌业。业有几种，一个是有忌，一个善业，一个恶业，一个是叫无忌业。无忌业是什么？吃饭睡觉啊，你做你的家事都属于无忌业。有忌业是这样，你做了善事就是有忌，做了恶事就是有忌，你毁谤了你的师父就是毁谤罪啊，就是诽谤，就是恶口，就是有忌业，那也就造成你的轮回之因了。所以我今天讲主要是说，我们现在只能够做善业，因为它是有忌啊，还有无忌业你可以做，恶业你千万不要做，因为那是轮回之因。我刚刚讲说，你师父跟弟子之间啊，你们能够一起修行一起成就，那非常好。不能够一起修行，不能够一起成就，你离开了师父可以，因为你跟师父的缘不是很合得来，然后可以，但是不要诽谤，因为你诽谤啊，就造了有忌的恶因在里面了，就是恶口，口的业就造在里面了，你就是你的轮回之因啊！我这样解释，这样大家听明白啊？小三总说爱情是婚姻的坟墓，令妻子伤心欲绝。在结婚纪念日的晚上，妻子摆好蜡烛跟餐盘，准备烛光晚餐。
小张下班见此情景，问妻子：“你在做什么？”妻子非常平静地回答：“就等着你回来扫墓。”这个小张总是讲，爱情是婚姻的坟墓，所以这个结婚纪念日就等于回来扫墓。这个也不算是什么样子的笑话，不过跟大家讲，因缘果报是存在，是存在。能够任运的人，我告诉大家，你明心见性了以后，所谓的叫做任运两个字，任运两个字就是随心所欲。任运两个字就是随心所欲，你可以转化，你做任何一个事情都是在转化，都是在修行，你就是任运。你不能够转化，就不是任运，那是列入因果果因缘果报里面。你做任何事情都能够懂得转化的话，就是任运。所以成就者就如同一滴水进入一个大海里面，你融入了整个虚空之中，你可以身外化身。你可以同一个时间里面入弟子的梦中，很多的弟子的梦中，这也就是身外化身的一种。甚至有的时候在禅定中看到，有的时候你在大白天你可以看得到，有的时候你在梦中可以看得到，有三种看见，大白天你可以看见，你在这个禅定中你也可以看见，你在梦中也可以看见。有人在大白天的时候看到师尊，啊，我讲过了，有几个同门啊，在大白天里面看过师尊。哎，我们这里有没有人在大白天里面看到师尊？有没有？哦，大白天看到师尊，哇，很厉害！哦，看得到很厉害。另外那个有没有？哦，大白天的时候那个也看得到，有很多人看到，大白天也可以看得到，但是大白天是比较少，大部分在梦中，梦中看到师尊的几手，哇，就不得了啊，几乎每一个人都可以看得到，有的在禅定中可以看得到，啊，正在禅定的时候，哦，看到，有的在昏迷之中也看到。这个，杜师兄哈，麦克风拿给你一下。啊，你讲一下那个在师尊师母上师法师好，
在今年八月中旬的时候，中国有一个法师，他出了那个车祸，之后就昏迷。到了第六天的时候，医院就开出那个死亡通知书，告诉他们的那个去在那里看的人，跟他们说要准备后事了。之后他等到那一天才，他们的家人才联系我，因为他在我那里订了佛像。之后他们的家人翻了他的笔记，看到里面还欠了我的那个佛具的钱没付，之后问我说欠多少钱，之后我说怎么了，他说那个法师在几天前就被汽车撞到，现在一直昏迷不醒，之后今天发了那个死亡通知那个危急通知书，说叫我们准备后事。之后我一听到，我就赶快传那个发那个微信到西雅图这边过来，请那个法师拿去给师尊特别加持。之后那个法师还在这边点的那个光明灯。之后他八号到第八天他就醒了过来，他就说师尊跟阿弥陀佛来加持他，清清楚楚说完他又昏迷了。昏迷到第十天就慢慢好起来，现在已经出院了，已经出院了。谢谢师尊。之后我把这个事情跟师尊讲，师尊说是瑶池金母救他，其实就是师尊救他，因为他们看到的就是师尊现身出来。还有一个就是我们佛山的师姐，叫做廖烧女师姐，她是做那个心脏搭桥。之后呢，她要做之前，她一直祈祷师尊啊，一定要让我做，然后不会痛，之后呢，就很顺利。她进去做是全身麻醉的嘛，之后她进去做的时候，师尊真的是来了，但是她当时昏迷当中，她不知道。之后那些医生呢，认为她这个人是富婆。那可能是天天用那个檀香木洗澡，说哇怎么全身都是檀香味，其实他从来没有用檀香木洗澡，但是呢是因为师尊去加持他去救他，之后他整个手术非常的那个成功，非常成功。本来这一次是要来的，但是那个医生不准他来，所以他才没有来成。本来他要来直接面见师尊谢师尊的。谢谢师尊。所以在梦中啊，在昏迷，我是讲昏迷啊，昏迷之中看到师尊来跟阿弥陀佛来给他加持，这也是也就是刚刚所讲的这个身外化身啊，任应的一种。那不一定是师尊去，是阿弥陀佛或者化我的身，或者阿弥陀佛跟我一起去，或者是瑶池金母，或者是哪一尊的变化啊，是佛菩萨的变化，我这个身去也不一定的，让他看得清楚一点，说哦，是师尊。那这个就是属于任运啊，这个很简单讲，你能够身外化身的话，就是属于一种任运啊，任运的一种啊。另外呢，你不要落入因果之中啊，落入因果之中啊，我们只能够做善事善业啊，然后做无忌业。这两种业你可以，那么恶业你千万不要造，因为那是，也就是轮回之因，啊，轮回之因。你修行到了像师尊现在这样子明心见性了以后，你就可以任运，啊，师尊做哪一件事情，都可以把它转化。转化成为无忌，就密教里面要做很多事情，
它有种种的法，种种的法门。有一种叫环境观，环境观就是把这个环境统统给它改变，这个叫环境观。一种就是本身观，自身的观，你把自己转化成为本尊。一种叫做闭密观，闭密观就是把自己变成非常闭密的，把自己变成非常闭密的，把自己变成无形的，把整个环境给它改变，这种种的种种的话，你懂得明心见性的话，你转化这些东西的时候就变成无记，这叫无记业。无记业它就不会变成轮回之因，这一点非常重要。你不懂得转化就是有记业，既然有记业，不是善业就是恶业，你善业只能够到达天，到了诸天，但是你能够见了佛性，就能够到佛国境。见了佛性就能够到佛国境。那你如果呢，只做善业，就等于转到天道、人道、阿修罗道，这是属于三善道。你做了恶业，就会变成地狱恶鬼畜生，没办法修行，就三恶道，就是六道的轮回。你不要有轮回之因的出现，就是修行，你总是能够超出轮回之外，就是修行，你可以成就佛、菩萨、阿罗汉、圆觉，就是你自己本身的一种任运的一种成就。所以密法里面大所应法跟大圆满法都是属于这样子的，沙迦教的大圆盛会法跟这个格鲁派黄教的这个大威德法都是属于这样子，都能够让你能够成就，让你能够化为红光，化成一道红光，生化红光，或者是红化，红化跟生化红光都是这样。像莲花生大士出现的时候，你能够看到彩虹，很多的彩虹。师尊自己去看自己的前世的话，完全是一片白光，没有形象，是这样子的。你能够任运的话，任何地方都可以去，佛国净土你也可以去，任何地方你都可以申请。我们这个躯壳是无常的，身体是无常的，随时都要丢掉。当你化为红光的时候啊，你就是你想变化什么就变化什么，这个就是任运了。这个大呆跟阿笨讲，以后想做坏事一定要在中午做。阿笨问为什么呢？大呆讲，我阿嬷说啊，做坏事早晚都会有报应。他们讲到中午，所以他讲说早晚都会有报应，那么中午就没有报应。其实他们两个，一个叫大呆，一个叫阿笨，当然。所以我们不能够拿这个字来讲早晚都会有报应，那中午做了就不会有报应，不是这样子。其实是任何一个时候，任何一个地点，
任何的一言一行，任何一个人都是在造因，不然就在造果，不是全部在轮回之中，很少人能够避免。所以我们佛教徒就做善业，做无记业可以，千千万万不要做恶业。恶业就是有记业啊，恶业是有记业，善业也是有记业。禅宗六祖讲了一句话：不思善，不思恶。他是讲完全完完全全所做的事情，你不要去想是善的还是恶的，憋开两边，不做两边的业，你善业也不要做，恶业也不要做，就在这个时候你看到自己的佛性，明白这个。你想想看，很简单，我讲一个道理，在月球上，什么是善呢？什么是恶？没有善恶。大家知道月球上也没有人啊，没有什么动物啊，没有什么植物，也没有什么那个飞禽，也没有走兽，也没有水中的鱼，也没有鱿鱼，什么都没有。什么是善恶？根本月球是属于无记业，它就是无记的。你能不能把你的心像月球一样的？这就是六祖所讲的。你到了月，一个人在了月球，什么是善，什么是恶啊？所以六祖讲，不思善，不思恶，就好像在月球上生活一样，你就可以超出轮回，就明心见性，就可以明心。他的意思是这样子讲。我讲六祖所讲的话，我是这样子解释，啊，不然大家讲说，哎，六祖怎么可以讲说不思善？我们就是要思善啊，怎么可以不思善？大家说，对啊，其实，在月球上，什么是善恶？什么是荤跟素啊？人间才有荤跟素啊，在月球上哪有什么荤跟素啊？学佛的人到最后连佛法都要放掉，就跟月球一样，月球有佛法，月球没有佛法。这像就是六祖所讲的话，六祖慧能所讲的话，好像这个笑话一样，这个不像笑话，只是讲。为何要爬电梯下楼，又要坐计程车去健身房慢跑？这是乡下人想不透的地方。深夜该睡觉不睡觉，上网去网路上玩，失眠以后再吃安眠药帮助睡觉，是乡下人想不通。对着儿子大骂狗东西，六岁说爱钱叫我的宝贝，宝贝儿子，我的宝贝儿子。嘴里吃着大餐，前桌的人却讨论着肥胖对人类身体的伤害。这个手机里联络人有几百个，却没有一个半个是隔壁邻居的。用好的牛肉鸡肉去喂狗，自己却跑去餐厅里面吃野菜，是不是？
乡下人想不通啊。其实有时候佛法也有时候让你想不通，为什么六祖会讲这句话呢？不思善，不思恶。为什么六祖不讲只思善不思恶？只能够拿月球来比，他的心完全没有那个心，完全没有善恶的心，他完全是无忌的。你到达无忌的时候啊，你就能够认命。你没有到达无忌的话，你就是落在因果轮回之中。这样可以想得通吗？稍微可以想得通了，本来是想不通的。六祖叫我们不思善不思恶，那叫我们不要做善事吗？善事是有忌业，恶事是无忌业，是有忌业也是有忌业。只有一种无忌业，你能够看到自己的心，那个才叫认。你能不能够转化，这是一个认命的问题。这里面提到的认命，就是你能不能够把所有的事情全部转化成为无忌业。耶稣讲了一句话，右手做的善事不要让左手知道，这一句话很厉害。耶稣讲出来无忌业，右所做的善事不要让左所知道。佛经里面提到三轮体空，布施，你做了布施，没有布施的人也没有接受布施的人，也没有布施的物，这个叫三轮体空。这是耶稣讲右手做的善事不要让左手知道，你做了善事不要老是记在心中忘了，没有，就是无记忆。你做的善事老是想说我做了某件善事，哪一件哪一件哪一件都是善事，这就是有记业。这个比较深一点了，这个稍微比较深一点，这个很难讲得明白。妈妈对这个一个女孩子讲，小毛，你看你找的那个对象长得那么丑，话也讲得不明白，我要是和别人讲这是我的女婿，我都觉得很丢人。小毛讲，可是他家有十几亿耶，数十亿的人呢。妈妈就讲，当然啦，人也没有必要活得那么虚荣，为什么非要在意别人的看法呢？更何况爱情本来就是盲目的。妈妈支持你。这个就是属于有记忆，有记业，这就变成有记业。有记业，你是为了钱跟那个男生结婚，有目的地，有目的的，有目的的，有原因的，都是造成轮回之因啊。
今天就讲到这里，拜拜。